新竹强风让竹北一栋24层楼的住户从今天下午4点开始绷紧神经，因为他们的房子玻璃帷幕的女儿墙快被吹落了，住户赶紧先用大楼的消防水带固定栏杆，直到1个小时之后，警消到场用救援绳绑梁柱将女儿墙固定住，暂时解除危机。看到邻居可以。新竹强风不断从住家阳台灌进室内，三名男子将消防水带绑在栏杆上，坐在地上用力往后拉，就怕女儿墙从高楼掉下去砸伤人。可能拉这样砸到台风啊，怕走掉吧。眼见女儿墙快被吹落，屋主赶紧请邻居帮忙，十几个人猛力拉住水带，还有人抓到躺在地上一刻都不敢松懈，从天亮拉到天黑，撑了1个多小时，消防才来。要三圈啊，要三圈。三圈。特别先那个线不够长，再来。竹北一栋24层楼的居民从下午4点开始绷紧神经，因为台风影响社区大楼的玻璃帷幕女儿墙快被吹落。警消到场后，用救援绳绑梁柱将女儿墙固定住，暂时解除危机。今天的风在上面，站不住，你也没办法，你不拉的话，它整天会拉去啦，那会更危险。目前消防已经暂时固定，后续等厂商来将玻璃与支架分离，避免风势太强砸伤民众。记者徐志谦新竹采访报道。